我们念佛就有佛光照耀，我们自己没有感觉，鬼神有感觉。那些凶神恶煞看到佛光照你，他离你远远的，不敢伤害你。这个事情是真的。我们如果了解事实真相，你就会念佛不间断。念佛有这么多的好处，我们念佛，佛光照我，阿弥陀佛知道啊，不是不知道啊。我们不念佛就打妄想啊，阿弥陀佛也看到了，你还有这么多妄想，还有这么多杂念，那如果我们能在这个经文上体会佛光烛照没有间断，不分昼夜，我们能放下念佛吗？啊，自然佛号就相续了。啊，而是对经文的是不熟悉，忘掉了。啊，这是我们每一个众生，六道众生，跟阿弥陀佛联系，啊，现在的术语叫热线。我们每个人跟阿弥陀佛有热线的。哎，你只要一心专念的，念念跟阿弥陀佛同心协，就连上了。啊，养成习惯了，你就见到极乐世界，就见到阿弥陀佛。啊，海鲜老和尚给我们做榜样啊，他能做到，我们也能做到。啊，他就是个生活简单的，万缘放下了。我们今天讲生活简单还不行啊，你还有房子，有房屋，你还有财产，啊，这些东西你不挂念，虽然没有念在口里，心上真有。这个东西就是障碍啊，让我们分心，让我们生贪念啊，让我们真正去关怀他，把佛号常常丢掉啊。海鲜老和尚他表演给我们看，他往生了，他的衣服啊就在房间的旁边，他把它叠得好好的放在那，他所有衣服就是那一堆，好像我们旅行一样，带个旅行箱子一样，全部财产就那么多，什么时候走都带走。他不是搬家，他没家。所以世尊给我们做得好榜样，出家人的财产三衣一钵，太简单了，不需要箱子，打个包袱往身上背着就走了，你说他多自在啊，这叫真放下了。
我们虽然讲放下，放下，只是放下局部，还有一大半没放下。啊，佛教给我们的彻底放下。你的清净心、平等心才能现前。啊，清净心，阿罗汉了，没有染污了。啊，我们这个放不下就是染污，心里常常念着，常常放在心上，这就叫染污。啊，真正觉悟了，彻底放下。啊，有，别去想它，别去理会它，这就放下了。啊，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李老师有一次讲经，我们有个同学许元登，家里失火了。家的人来报告他，他在听经，星期三老师在讲经，许愿灯没有理会，还是在听经，好像没事一样。啊，听完经之后再回去，李老师就把他这个例子给我们提醒，像这样放下，就真放下。啊，也知道是听闻经教比那个重要。房子烧了无所谓，阔不能去。啊，这是大事啊！人生难得，佛法难闻呐！啊，给我们做出了榜样。那平常根本就不放在心上，心上只放一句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，这叫放下了，真放下了，它才管用啊。啊，我们这一般人家亲眷属亲戚最难放下的，啊，财务都很不容易啊，啊，在明文里呀，不但不放下，念念在追求，这佛怎么会念得相应？啊，怎么相应呢？彻底放下就相应了。为什么？念佛要用真心，这是办大事啊，不是小事啊，超越六道轮回的事情，超越十法界的，还有什么事比这个更大的？这是大事。那大事就得认真，不能轻慢了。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。